100万流动生活的第2站，我选择与第1站不同的生活方式。我没有只住一个地方，我一次住3区来生活看看。流动里长安定，大家好，我是池小草，欢迎来到我的生活实验。清迈的生活区域主要分成3区，包含了古城区、河滨区，还有宁曼区。这3区都是非常多来到清迈，不管是旅居或是旅游的人都会考虑居住的地方。而我自己个人觉得这3区住进去的感觉真的完全不一样哎。今天这一部影片3区全部 room tour 给你看。古城区的住宿我是选择住在这间 Bed and Terrace， 那边是我的住宿。左边这边有餐厅，右边有杂货店，往那边走不到5分钟，吃的很多。往后面这里走大概10分钟就是古城，所以我觉得这位置安静又离市区不会太远。它的步道旁边种了超级多植物，然后我非常喜欢，整个就很有清迈的感觉。住宿的大厅是不是超棒？真的就是坐在这边吹着风也很舒服。有时候会买晚餐回来吃。它这里呢有很多的英文书籍让你看，但是我英文没有好到可以看英文书。它的柜台并不是24小时有人，所以它会给你的钥匙里面包含一个大门的钥匙。你呢如果晚回来或者很早出门的话，就可以用这个钥匙开门。我的房间在2楼，带你们上去 room tour。房间的部分是用这种一般锁的传统钥匙。我的房间除了原本的锁之外呢，它上面还给你加一道，下面也给你加一道，所以我个人觉得安全度还可以啦。左手边是衣柜，还有附一个全身镜给你，但其实衣柜这边就有全身镜了。然后它里面是有保险箱的哦，它有给你一个小小的保险箱。右手边就是冰箱，它冰箱给的真的蛮大的耶，我该有的热水壶、读书灯以及电视都有，觉得很特别。我第一次住宿有看到盐灯，这是给我招好运的吗？这边就给你一个懒人沙发，你可以躺在这边，然后享受阳光。这个是我的床，睡起来还不错耶，枕头偏软，但是弹簧床的软硬度适中。两旁边有床头柜跟夜灯。衣柜架，你就可以呢把一些衣服啊或还没有要洗的东西挂在这边。这边是厕所，不大不小，没有浴缸，觉得还不错。是它有个抽风的装置，所以你灯打开它就会抽风，所以你上厕所啊或洗澡的热气比较不容易滞留在浴室里面。每天都会来我房间打扫。给我2瓶水，还有换浴巾。垃圾的部分也是每天都会进来帮我收拾。因为这一次是换3区住宿，我就没有特别把衣服像上一次曼谷整个挂起来了。当初会选定这间民宿，最主要是这2片窗户，然后阳光洒落，我觉得超棒。对，我就是一个很喜欢房间里有自然光的人。外面有阳台，也是我选它的重点。我们来去看一下，那为什么阳台要拿钥匙呢？因为它是有一个安全锁的，除了上下的锁之外，它这里还给你一个安全锁，你要用钥匙开。侧边是有栅栏的，所以你不用担心说，你走出来阳台，你跟隔壁好像可以互通，没有这件事情。走过来之后呢，它有附一个小小的椅子，让你在这边chill。这边有一个晒衣架给你使用，这间民宿并没有附洗衣机，所以我是直接给人家洗。这里一样呢，它是有一个栅栏，所以你跟隔壁不会互通。古城内外住宿这么多，为什么会选定这个位置？最主要是第一个离我的语言学校很近，在第二个去到古城呢不用10分钟就可以走进去逛逛。住宿环境的部分，虽然我第一天进来确实有感觉到它比订房网站上面的照片还要再更老旧一些。不过呢，住了2-3天之后，我发现我超级习惯的。为什么？我觉得它超像你住亲戚家、住阿嬷家的感觉。第一个缺点就是它的隔音，可能是因为老房子的关系，确实没有到太好，所以楼上或是隔壁
有一点声音，晚上的时候呢，你其实是听得到的。第二个缺点就是浴室的排水系统有点慢，洗澡的时候会呈现微微小小淹水的状态，你要稍微等它排掉。第三个，我觉得并不是缺点啦，就看你个人能不能接受。就是我说睡一睡呢，会发现旁边墙壁上会有壁虎，但是我是觉得还好啦，反正它可以帮我吃掉蚊子。大家最好奇的费用也要跟大家报告一下，我是从 Agoda 上面订购的，全部10天的住宿加起来是6300元。这间住宿还有2只妈妈，其中一只就是你，对不对？你要不要跟我去房间？接下来要来跟大家介绍到的是我的第2间住宿，也就是河滨区的住宿。我原本以为这一间是民宿，实际来到现场发现它其实有一点像是饭店式的管理。它1楼呢是咖啡厅的概念，所以即使没有坐在这边，你也可以在这里点杯咖啡喝。在接待大厅往里走呢，右边就有很多的纪念品，我觉得这里有一点像是复合式的住宿。接下来大门进去就真的是到住宿区了。1楼的部分有2间的房间，我是住在靠近后面的房间。无论你是住在1楼或是楼上，你都要在这里把你的鞋子脱掉。先从门口的左手边开始介绍，它这个小柜子除了上面可以让我放一些东西，有卫生纸之外呢，它这边木头打开来是有一个小冰箱的。电视部分比上一家民宿再小一点，一样有提供保险柜，跟上一间住宿一样，因为住10天没有到1个月，我就没有完全拿出来。这一间它并没有衣柜，所以我也没办法把衣服拿出来。这边的话，它有钉了一个这个架子，所以你可以把东西挂在这边。床的部分呢，睡起来跟上一间差不多。我觉得很有趣的是它的衣架，木头的，更好玩。非常可惜的一件事情是，我的窗户外面看出去看不到景。门的右边有一小小个控制室，包含呢钥匙、遥控、电灯。这边就是我的浴室啦，这个门我很喜欢，从第一天看到就超爱。风格的部分也是很清迈的浴室，没有浴缸，不过呢有一个帘子，微干湿分离。浴室门的里面呢也是做了一个钩子，让你可以挂东西。而这边一样也有我刚刚很喜欢的原木衣架。这一间老实说也是因为风格非常清迈，所以我才订它的。我原本以为我是住在高一点的楼层，我可以从窗户看到景致，因为我这一次在清迈订的住宿，我都是希望有阳台或是有窗户可以看出去的。第一天在 check in 的时候，他才告诉我说，如果你要有景，楼上的房间要再加钱。我就想说，好吧，那我就选1楼好了。而生活机能，左手边走路2分钟内就可以有超市，走路5分钟之内就可以有咖啡厅及市场，而这一侧2条2排通通都有吃的。哦，对了，如果你是骑车开车的朋友，你的汽车及机车只要10秒钟就可以到加油站了哟。如果论装潢风格，其实我是比较喜欢这一间的住宿，但是如果要论舒适度，我比较喜欢上一间古城的住宿。这一间住宿是3间里面最便宜的，一个晚上600块，所以总共6000。可是你有看我的腿，我的腿不能说全部，但有一半都是住在这里被咬的。就是这里真的蚊子很多，然后我觉得它打扫的没有很干净。虽然服务人的态度很好，风格我很喜欢，但我应该是不会再住这一间了。接下来跟大家介绍的是第3间住宿，位于宁曼区。从大门口带大家进去，出入是用这个 BB 卡。一进来只要脱鞋，这边很可爱的是这面墙。我那时候一进来就想说，哇，这太可爱了吧！旁边有一些附近的景点啦，整个清迈的区域啦。只要是入住这边的话，就可以使用这里的大厅，但是它是不允许带外人进入房间的，也是为了大家的安全。然后这面墙我也蛮喜欢的。就是都是一些非常著名、有清迈特色的手绘图。走进来这一区也是公共区，我那天就躺在这边吹着电风扇，就这样很凉爽，就睡着了。Eat me please，
超 cute。这里的话是公共的厨房区，它有一些杯子啦，然后有餐具提供你做使用，还有饮品的部分也都可以免费的享用。东西是不允许带进房间吃的，客房都会贴一个不可以在客房饮食。我的房间在楼上，所以我们就是要上去。是用传统的钥匙孔来开门的。进来，这就是我房间。我入住清迈的住宿以来最现代化的一间了。右手边呢就是衣架区，外放式的衣架区。它这边给你一个小小的书桌区，然后水跟茶吧还有咖啡啦都是房东付的，点心也是。它的冰箱是这样子。等一下，因为里面还有2瓶水，还有2瓶水在这，我不知道。然后附一个电风扇给你，这边是一个梳妆台，小小的。老实说，我必须称赞一下它的床，它的床应该是我睡3间里面最好睡的，不会太硬，也不会太软，就是 Q 的感觉。电视部分没有打开过，我来这里之后就没什么在看电视。这边很可爱，告诉你说不可以吃榴莲，绝对不可以吃榴莲，然后不可以抽大麻。梳妆台的椅子被我拿在这里。因为这个插座放这椅子刚刚好，手机就可以放在这里充电。厕所一样是没有浴缸的，有做到微干湿分离啦，因为有一个帘子可以拉起来。这一家应该算是3家里面最害怕我跌倒的一家了。它防滑垫放1个2个，然后脚踏垫啊什么的都给的蛮齐全。泰国住宿的热水器都长这样，就是你要洗澡，除了开水龙头之外，你要热水的话，就是要用这个打开，多热就是自己转。但是我个人觉得它的最热也没有到烫，可能这边天气热吧，所以它的热水不会到很热。大家还记得我在曼谷的公寓吗？喜欢阳光洒落床，所以选那一间公寓。这一间其实也是一样的道理，因为我就是一个很喜欢自然光的人啊。这个阳台我真的是非常喜欢，它不是那种什么有海景啊，然后高楼大景啊，可是就是你知道有阳光接触外面，我就是很喜欢这样子。我会把里面的椅子搬出来，就坐在这边小发呆一下，看着这片就会觉得心情蛮好的。可是当然这样子的状态有一个缺点，你就会听到来这摩托车声，完美示范。示范我晚上睡觉的时候就是会听着这个睡着。我本人不是前边仔，我还可以，但如果你是前边仔，我是不建议订马路旁边的住宿啦，因为真的会声音比较大。这间住宿呢，吃的东西还蛮多的。我从这里走出去之后，左右2侧都有吃的，而且从早到晚哦。早上有早餐的餐厅，晚上有晚上的餐厅跟酒吧，然后下午又有咖啡厅，这条真的超级多吃的。而斜对面走路不到3分钟就是一间超市了。第3间位于宁曼区的住宿，也就是这一间，价格要跟大家公布一下。这一间1个晚上是670元，所以呢，我总共宁曼区的住宿花费是6700元。如果你要问我最喜欢哪一间，我还是最喜欢第1间的感觉。我不知道大家听我介绍的时候有没有感受得出来。那第2间我会选择这一间，第3间。老实说，我真的不会再入住河滨那一间，因为河滨那一间蚊子真的太多，它完全没有任何的预防措施。宁曼区的这一间，它的窗户都是有贴纱窗贴起来，目前到现在没有看到蚊子。而我第1间古城区的那一间，在我的房间内，它有蚊香，就是那种插电式的，这些都是这2间有做到防蚊措施。但是第2间河滨那一间就是完全没有防蚊措施。我在大厅用电脑的时候，整个下午脚就被咬得很可怕。房间睡觉的时候也被咬，也被蚊子吵，就是它的霉味比较重。我再来这里的话，我是不太可能住那一间。好啦，还是要跟大家总结一下。我相信数学很好的你，应该已经总结出来了。第1间古城区6300，第2间河滨区6000元，这一间宁曼区6700元。所以总加我这一趟来到清迈1个月的旅居住宿花费是19000元。老实说，这个花费我本来觉得已经订得蛮便宜的吧，结果跟语言学校的同学讨论一下，发现他们订到的住宿更便宜，但也有可能是因为他们是用月租，所以有办法跟人家谈到1个月比较低的费用。那我这一区想要体验3区，所以可能花的成本就会再高一点点。今天这集单纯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我3区的住宿，也就是 room tour。
后面会再完整详细跟大家分享3区如果要长期旅居的话，我觉得有哪一些不同之处，提供给大家参考。毕竟我都是要每一区完整住过，才有心得可以告诉大家，对吗？所以请大家持续关注双栖流动生活第2站清迈喽。这是池小草的流动生活实验，我们下一支影片见。